咳嗽哪能卡？爷爷咳哎，嗽。咳嗽呢？哎，宝宝，狗狗臭小木哪能臭啊？这，狗狗臭小木哪能臭啊？声带就叫歪脱了的。哎，不要弄，声带弄歪脱。面孔背起来，宝宝背面孔，背面孔哪能背啊？不就耳聋弄坏脱了。娃子娃。啥人搞懂了啦？啥人没你搞懂的？还是没你搞懂的呢？我不知道么子。好了，不要来了。不要来了。